我穿的，这个你们期待已久的电动的，我们今天过来取了，大家就还看到一个，那个看不着了，别被人偷啊！咱也给你过去看看去啊！这要涨潮了，现在啊，咱可以抓紧了。这个电动的，我这年脚受伤的时候下的啊，下了有几天了，有差不多6、7天了。好，哎，可太长时间了啊！现在把它解开看看。哎呦我这个妈的！有货没？哎，有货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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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呦！哎，老弟别跑！哎呦，里边有不少垃圾啊！咱们咱一起带走啊！哎，有线了，多条线啊！我的个妈的！可以啊！哎呦我的妈！来了，拿线了，把这边下一去啊！差10个，快住！快住！差点把它给扔了啊！小海兔啊，看到没？在这儿，小海兔。有，哎呦，完了！哎呀，哎，在这，在这，睡着了那个，把它下来，下。哎，哎呦，这边还有一条鱼，哈，看到没有？那条鱼这个，看到没有？这个网也大啊，这小的都基本都跑了。咱这个网我就故意转的就大的啊，不然有好多人会说啊，船长你怎么地了？哈。没了，走吧，走。那个地洞都看不着了，那个地洞还在里面应该啊，没人偷的。走吧。裤衩都湿了。我的个妈！这垃圾袋啊，大海兔！哎，这个小的，哎呦，小的就放了，垃圾咱也放进去啊，钱拿着，还是活的这个啊，腿给干掉了，这个腿啊，大海兔！我的个妈！看到没有？这个海兔死的很快的啊，海兔啊！就看这被架网，我给大家表演一个吧，兄弟，表演一个。海兔留着，哎，还有鱼，在这鱼啊，看到没？小鱼。拿着我看看那鱼。啊，这鱼都成鱼竿了。看我这鱼都成鱼竿了，哎呦我天！海兔啊，哎呦，还有这个，啊，这个叫什么呢？这个叫曼宁鱼啊，拿着，哈。来，还有这个，啊，走喽，还行啊，差不多啊。我回家了，基本上有蟹子吃了。喜欢川南视频的朋友，记得帮我点点关注啊。咱们下期再见啊，帮我点个赞哦，拜拜。